秒后抵达，三二抵达，三二抵达，地震。二级地震，震度地震报告：早上0点45分左右发生最大震度3级地震，震央位于台湾东部海域，震央深度为60.8公里，地震规模为4.1。这次地震最大震度3级地区宜兰县南澳，外震度2级地区宜兰县西斗、宜兰县大同、宜兰县朗山、花莲县和平、花莲县西堡，震度1级地区宜兰
花莲县盐寮、花莲县崇门、花莲县太鲁阁、花莲县光复、南投县合欢山、南投县奥万大、南投县信义乡、嘉义县番路、彰化县彰化市、新北市五分山、新北市乌来、新北市新店、新北市淡水、新北市新竹县关西、新竹县武功、新竹县竹东、桃园市三光、桃园市桃园市、桃园市景屋、台中市梨山、台中市德基、